2021年12月15日，立陶宛驻北京大使馆人去楼空，漆黑一片。两次捐赠疫苗给台湾，批准台湾设立所谓代表处，立陶宛多次挑战中国底线。And we have to hear what our allies from the United States are asking, and we have to really be strong in our answer to this. 立陶宛这个小国掀起的风波，欧盟、美国、俄罗斯牵扯其中。2022年伊始，立陶宛总统瑙塞达承认台湾当局设立所谓驻立陶宛台湾代表处的名称是个错误。认识到错误是正确的一步，但更重要的是采取行动，纠正制造一中一台的错误情境。立陶宛反复变脸，背后是何原因？凤凰聚焦立陶宛变脸记正在播出。大家好，这里是凤凰聚焦，我是任任。立陶宛位于波罗的海东岸，是独联体国家宽轨铁路网和欧洲标准轨铁路网的连接处。随着中欧经贸往来的深入，立陶宛发挥地理优势，成为中欧班列主要的货物集散枢纽。每天平均有5到6列的货物列车在立陶宛首都维尔纽斯停站，庞大的货物运输需求带动了当地的物流业的发展。然而，2021年的9月之后，维尔纽斯不再有中欧班列停站，以往排着队装卸货物的货车，静悄悄地停在车场。2021年，飞转之下的中国和立陶宛关系，给这个波罗的海小国带来的冲击，远远不止这些。12月15日，曾经的立陶宛驻北京大使馆人去楼空，漆黑一片。在没有事先知会中国的情况下，立陶宛单方面宣布，出于所谓的安全考虑，召回驻华临时代办。2021年以来，立陶宛在台湾问题上多次挑战中国底线，让中国和立陶宛关系坠入谷底。立方做了错事，不仅从未反思悔改，反而四处造谣生事，这种避重就轻、转移矛盾的公关手段是可悲的。1991年9月14日，苏联承认立陶宛独立后8天，立陶宛政府表示支持一个中国原则，中国和立陶宛建立外交关系。从此，中立两国关系平稳发展。2012年4月26日，中国与包括立陶宛在内的16个中东欧国家合作机制启动，中国和立陶宛在金融、投资、能源和交通上的合作进一步加强。2017年11月，中国和立陶宛签署“一带一路”合作文件，立陶宛成为首批加入“一带一路”合作的中东欧国家之一。中国愿与中东欧国家一起，把“一带一路”的倡议和中东欧国家的战略相互衔接，促进啊互联互通。加入“一带一路”倡议后，立陶宛的地理优势凸显，逐步成为中欧班列的铁路货运集散节点。2018年，立陶宛成为首届进博会第一个签约参展国，啤酒、牛肉等优质商品进入中国14亿人口的大市场。2019年，中立两国双边贸易额达到21.35亿美元，中国跃升成为立陶宛在亚洲最大的贸易伙伴。2019年7月13日，无政党背景的瑙塞达凭借大撒金钱的舆论攻势击败对手，就任立陶宛总统。时任立陶宛驻华大使伊纳马丘利奥尼杰对瑙塞达时代的中国和立陶宛交流合作充满信心。Very difficult job as a president. We are members of One Belt and One Road, and this started some time ago, and it will go ahead.Our relations between China and Lithuania always were very friendly, and China is our major partner in Asia, and we hope that those relations will become even stronger. And our businesses are very much interested in getting more business contacts. 然而，瑙塞达上台不久，
中国和立陶宛的关系就出现了变化。瑙塞达是金融家，在美国政商界有广泛人脉。在瑙塞达政府中，过半数要员有美国和欧洲留学或者经商背景，与西方国家关系密切。美国人在这个立陶宛的这个国内政治中有着巨大的影响力，曾经啊有过两任总统都是立陶宛裔的美国人回国重新参政啊。可以说呢，美国人不仅输出政治制度，还输出国家领导人，所以立陶宛可以说是在波罗的海国家里头是非常亲美的。瑙塞达上台后，立陶宛的外交政策出现大转变，推行以意识形态为基础的外交政策。瑙塞达多次公开表示，中国投资可能威胁立陶宛安全。立陶宛是一个所谓的这个前社会主义国家啊，它是曾经是苏联的加盟共和国。它在这个独立以后啊，有着明显的这种这个意识形态上的矫枉过正的这样一种传统。过去是没有外界的这个鼓励，没有所谓的中国威胁论，没有所谓的道路和阵营之说时，那这些问题可能被掩盖掉了。2019年与2020年之交，中美贸易摩擦加剧，冷战思维、中美全方位竞争思想充斥美国政界，台湾问题成为中美博弈的焦点之一。我们看到中美贸易战和中美这个战略上的这样一种这个复杂关系啊，使得这个美国啊，在这个打台湾牌的时候，不仅要在台湾打台湾牌，他还希望把台湾问题炒作国际化。啊，当然了，这个他就要选择一个人，选择一个愿意为他这个出力啊，干点脏活的这样一些国家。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个立陶宛在这个问题上跳出来了。2020年，新冠疫情肆虐全球，西方国家把抗疫问题政治化。2020年5月，立陶宛公开支持台湾加入世界卫生组织。这个事情出来以后，实际上就预示着啊，这个立陶宛方面呢，已经准备啊，要在对华关系中啊要进行一些所谓的调整。2021年5月22日，立陶宛以合作效果不佳为借口，宣布退出中国中东欧国家合作机制。2021年6月和9月，立陶宛先后两次把因为副作用大而在国内不受欢迎的阿斯利康疫苗捐赠给台湾，台湾民进党当局借机进行政治操弄。民进党当局在疫苗问题上的种种做法，完全是为了一党私利的政治操弄。2021年11月18日，立陶宛不顾中国的抗议和反对，允许台湾当局设立所谓驻立陶宛台湾代表处。我们看到，实际上主要是这个，因为立陶宛方面啊，他要搞所谓的代表处，那实际上就直接的公开的挑战了中方的一个中国原则。我觉得接下来双方关系的这种退步啊，甚至恶化就很难避免。11月21日，中国政府为维护主权和国际关系准则，将两国外交关系降为代办级。现在外面气温是-10度左右，我呢正走在那个这个叫做特拉凯城堡，叫做嘎韦湖上，湖面已经结了一层厚厚的冰。镜头前的这个男生叫范宇明，来自中国安徽马鞍山。2016年，他来到立陶宛求学。我是学牙医的，我在我们学校呢叫做立陶宛健康科学大学。他这个学校呢，就是说，他给我们提供的实习的机会比较多，他的学费比较便宜一点，学费不是那么贵。我也是当时来的时候会有担忧，觉得啊，以后出来读书，假如说不被中国政府承认怎么办？3块3毛3。我今年6月份毕业，正好赶上那个时候，所以说我的那个留学证，那个国教育局认证的那个学历认证已经下来了，所以对我来说影响不是特别大。对于玉明其他还没有毕业的同学来说，这个圣诞节注定要在忐忑和煎熬中度过。
主要就是因为签证的问题的担心，因为有些人比如说一旦回到中国以后没有办法再过来继续读书那种。2015年4月，中国与立陶宛签署了关于相互承认高等教育文凭的协议，此后每年约有100个中国留学生前往立陶宛求学，医学、篮球和立陶宛语三个专业最受中国留学生的欢迎。受中立两国关系恶化影响，2022年春季到立陶宛入学的中国留学生人数将大幅减少。国内的他们那个大使都回去了，包括但是日常的工作还在办，他们唯一过来的话只能是通过其他国家，比如通过土耳其、巴基斯坦，像这样子才能申请来立陶宛的那个留学签证，主要是签证的没法签证，所以说也没有什么很多的新生过来了，这样会少了很多。立陶宛挑起的外交争端让立陶宛失去了中国这个全球最多人口的市场。最近几个月来，发往俄罗斯加里宁格勒的中欧班列已经取消了在立陶宛停站装卸货。立陶宛一直致力打造的波罗的海货物集散中心计划濒临搁浅。据彭博社报道，立陶宛政府正考虑推出一项金额约1.4亿美元的援助计划，帮助受中国与立陶宛外交争端影响的企业。相比起两国每年数十亿美元的贸易额，这项计划无疑杯水车薪。比如说出口的木材，或者是一些豆货产品，来自立陶宛的这些产品已经没有办法再出口到中国了，所以对他们来说影响还是蛮大的。面对经济困境，时任立陶宛外长兰茨贝尔吉斯亲自写信给欧盟贸易专员东布罗夫斯基斯，信中大肆攻击中国，要求欧盟帮立陶宛出头，进行强力干预。Now we have to understand that the global security is also created in Indo-Pacific. So I think that we are waking up to this understanding and starting to build a policy. How do you face the situation? 美国从最开始就明确表示支持立陶宛的涉华举动。对于立陶宛要求欧盟介入的行动，美国当然是乐见其成。And when it comes to the promotion of shared values, and among them are democracy and human rights, among many others. We reaffirm our support for Lithuania, and we're working to expand and deepen our already robust bilateral relationship. 欧盟是国际政治经济的重要议题。政治上，欧盟与美国拥有相同的政治制度与意识形态。经济层面，中国是欧盟最大的贸易伙伴。双边贸易为欧盟主要成员国带来了经济红利。它总是这样一个，一个既斗争又合作的一个共同体。立陶宛的对华政策并没有启动或者是这个影响整个欧洲的对华的政策，恰恰相反，很多国家包括欧盟在内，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做出积极的配合立陶宛的这种对华的强硬的立场。中国对立陶宛反制措施的影响开始显现，当地民众对政府的不满与日俱增。立陶宛调查机构最新公布的民调结果显示，立陶宛政府的支持率已经跌到了10年以来的最低水平，表示信任政府的民众比例已经从2021年11月的21%下降到了12月的17.3%。而表示不信任政府的比例则是从39.6%上升到了47.8%。立陶宛为什么最初会刻意地做出对抗中国的举动？它一系列反华动作背后的目的究竟是什么？下节回来，继续深度追踪。立陶宛面积大约6.5万平方公里，相当于两个海南岛的大小，人口大约280万，属于欧盟和北约成员国的立陶宛不仅和美国的关系密切，同时也是西方国家和俄罗斯的博弈前沿。大国博弈的复杂地缘背景一直影响着立陶宛的外交政策。这里是维尔纽斯大教堂，建于1387年，千百年来一直是立陶宛文化和历史见证，无数旅客慕名而来。
This is the first time for me. Because all Europe, I've been all your countries, so this is the last country. First, the food. Yes. Second, yeah. Ah, weather. The food and weather. We came to Vilnius because we heard it was a very nice city. 旅游业是立陶宛的支柱产业之一，贡献了立陶宛超过6%的国民生产总值。俄罗斯则是立陶宛旅客最大的来源地之一，占外国旅客总量超过10%。再过两天就元旦了，今天我来到当地一家比较大的 Maxi 哈的连锁超市来采购一下元旦的一些食材。这边鸡翅的价格呢是1.99欧，将近2欧一公斤。现在来到的是一个立陶宛的那个超市里面的那个卖鸡蛋的那个区域。根据立陶宛统计局的数据，俄罗斯是除欧盟外立陶宛最大的贸易伙伴。2020年，两国贸易总额接近75亿，当地的日用品的主要进口国之一就是俄罗斯。然而，对于俄罗斯这个经贸交往紧密的邻国，立陶宛一直充满敌意。1939年，苏联和纳粹德国签订《苏德互不侵犯条约》，划定双方在波罗的海地区的势力范围。1940年，立陶宛被纳入苏联版图。1941年，苏联将包括立陶宛在内的波罗的海三国政治犯和大量居民流放至西伯利亚及六月遣送。历史、现实，再加上这个安全上的一些考虑，所以俄罗斯呢与立陶宛关系一直不是太好。立陶宛也因为这个沙皇俄国时期这个对他的这种所谓的这个统治，包括苏联时期对他的统治，是吧？在苏联的分工体系下，立陶宛被安排发展采矿和能源工业，大量轻工业产品依赖从苏联其他地区进口，人均收入远逊于欧洲其他国家。1989年8月23日，立陶宛与爱沙尼亚、拉脱维亚发起大规模的反苏示威“波罗的海之路”。1990年3月11日，立陶宛最高议会通过《立陶宛复国法案》，决定脱离苏联独立，成为15个苏联加盟共和国中最先宣布独立的国家。立陶宛地势平坦，首都维尔纽斯东距亲俄的白俄罗斯仅仅40公里，立陶宛西边直接与俄罗斯在欧洲的飞地加里宁格勒接壤。在加里宁格勒，俄罗斯设立了4个导弹基地，驻有2.5万名士兵。2004年3月29日，立陶宛加入北约，同年5月1日加入欧盟。数据显示，美国在包括立陶宛在内的波罗的海三国驻有约1个营的兵力。然后就是美国的因素啊，我们知道美国呢，长期以来吧，美国呢试图把自己打扮成这个欧洲安全的提供者和欧洲这些中小国家的保护者这样一个角色。I, Donald John Trump, do solemnly swear that I will faithfully execute.That I will faithfully execute. 特朗普上台后，美国对俄罗斯的外交策略发生变化。他任内一直推动减少在欧洲驻军的计划。We've had some very, very good talks. We're going to have a talk now, and obviously that will continue. But we look forward to a lot of very positive things happening for Russia, for the United States, and for everybody concerned. And it's an honor to be with you. Thank you. Thank you.2021年1月，拜登就任美国总统，美国的全球政策有所改变，外交重心从欧洲转往印太地区。We'll maintain a strong military presence in the Indo-Pacific, just as we do for NATO and Europe, not to start a conflict, but to prevent one. 一直依赖抗俄亲美而获取利益的欧洲小国立陶宛，承受了来自俄罗斯更大的压力。Probably we face most dangerous situation in last 30 years. I'm talking about eastern flank of NATO, about Baltic region, and I think we have to do everything what is in our hands in order to prevent the worst scenario. 2020年，中国与立陶宛的双边贸易额规模为23亿美元，仅是立陶宛第22大贸易伙伴。
不足立陶宛与俄罗斯贸易总额的三分之一。所以呢，立陶宛是为了这个所谓的这个改善与美国的关系，为了是与美国这个替他在安全上撑腰，他不惜呢要打破欧盟这样一种政治共识、政治传统，来，在中国的主权问题上制造一些麻烦。我觉得这个是有一些自己的这个安全考虑和外交考虑。2021年11月19日，美国进出口银行与立陶宛签订6亿美元的出口信贷协议。We stand together for collective defense and security. We stand against economic coercion, and we stand strongly for democracy. 2021年12月21日，美国国务院批准向立陶宛出售总值1.25亿美元的标枪反坦克导弹。此举无异于武装立陶宛的表现，旨在俄罗斯的周边部署更多武器。随后，立陶宛表示，如有必要，波罗的海国家准备向乌克兰提供迅疾的军事和非军事支援。And we have to hear what our allies from the United States are asking, and we have to really be strong in our answer to this. 2021年12月24日，西方圣诞节前夕，俄罗斯成功试射多枚锆石超音速巡航导弹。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点名指出，立陶宛听命于他国来遏制俄罗斯。我觉得利于俄罗斯相对还是超脱的。在中国和立陶宛就台湾问题的这样一些分歧和争端的时候，我看俄罗斯还是相对中立的，因为俄罗斯更看重于立陶宛在这个北约、在欧盟、在乌克兰事务的这样一些立场。面对迅速做出反应的俄罗斯，美国方面却没有进一步行动。立陶宛一直以来希望美军永久驻扎的愿望落空。讽刺的是，一直被立陶宛视为靠山的美国，却嫌立陶宛做得不够。2021年12月14日，立陶宛国企立陶宛铁路被揭发，帮遭美国制裁的白俄罗斯企业运输货物。事件引起美国不满，立陶宛外长兰茨贝尔吉斯、交通与通讯部长斯库奥迪斯一度引咎辞职。在总理西莫尼特挽留下，两人宣布留任，立陶宛政府内阁倒台危机得以化解。2021年12月17日，英国媒体路透社报道，带有立陶宛组件的汽车零件开始无法进入中国市场。中国外交部否认传闻，但是此前一直声称与立陶宛站在同一阵线的欧盟主要成员国已经出现不同声音。如果说这个中国扩大这个对立陶宛制裁的话，这个强调只要是有立陶宛成分的产品输往中国，就不会允许在中国大陆或者整个香港地区出售的话，那会影响德国的一些发展。所以正从这种角度，德国企业也开始向立陶宛政府发出呼吁，希望他们尽快的寻求一种政治的解决方案。那至少呢，在对华这个问题上，立陶宛方面对美国呢是言听计从，而且是可以冲在前面的。所以这是一个在我们看来是一个送投名状的这样一个举动。那这样能换取什么呢？2022年1月4日，立陶宛总统瑙塞达表示，台湾当局设立所谓驻立陶宛台湾代表处，其名称是个错误，同时首次公开承认这个错误的名字为立陶宛与中国的关系带来非常强烈的影响。认识到错误是正确的一步，但更重要的是采取行动纠正制造一中一台的错误行径，回到一个中国原则的轨道上来。2022年1月6日，瑙塞达在社交平台发文写道，自己一直支持促进经济联系以及在立陶宛和台北非外交贸易办事处。小国它更多的是跟随外交，它更多的取决于美国对华的这个立场。美国对华竞争的这个相对来说要有秩序的话，或者说有序竞争的话，那我觉得立陶宛对华关系不至于出现一些所谓的这个违反常识、违反这个共识的这样一些举措。2022年1月5日，台湾当局宣布购入立陶宛公司无法出口到中国大陆的20000多瓶兰姆酒，同时宣布设立所谓的2亿美元中东欧基金，并且声称优先投资立陶宛。
在一天之后，立陶宛总统瑙塞达在社交平台发文，表示自己一直支持推动立陶宛和台北非外交经济联系。另外一方面，立陶宛反对党社会民主党领袖布林凯维丘杰和前总统瓦尔达斯阿达姆库斯先后公开批评政府的涉台政策。对于立陶宛政界人物的表态，中国方面则继续采取听其言、观其行的态度。如果立陶宛撤销设立所谓的台湾办事处的决定，那么双方恢复正常大使级关系就指日可待。但是，如果立陶宛当局只是嘴上说说，却没有下一步的具体纠错行动，那么两国的双边关系就很有可能继续维持冷淡僵持的状态，甚至出现持续恶化的趋向。未来中国和立陶宛的关系会走向何方？我们持续关注。我是任，下期再会。